6 most trendy Chinese words in 2023. 烟火气，人间烟火气最抚凡人心。显眼包，在一群人中总会有一个显眼包。多巴胺穿搭，多巴胺的穿搭就像它所代表的元素，充满着无限的动感。搭子，找个饭搭子，在年轻人中已成为一种普遍现象。I 人 E 人，我是个 I 人，只想在自己的世界里独自美丽。命运的齿轮开始转动，命运的齿轮开始转动，两条本不相交的平行线渐渐交错。你们命运的齿轮开始转动了吗？